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，在苏黎世的留学生除了搭乘陆上电车、巴士，还有骑脚踏车之外，还有什么样的交通方式可以到学校呢？好，那现在就来跟大家分享我骑乘过的4种电动滑板车的骑乘感受。那首先第一个呢，就是我现在正在使用的 Void。那大家可以看到萤幕，这是我住的地方。然后你可以看到旁边有很多的点点，都是现在可以租借的共享电动滑板车。然后点进去之后呢，你就可以看到它的标价方式。那现在是2020年的9月22号。那现在 Void 的计价方式是解锁费是0元，然后之后每分钟是0.39瑞士法郎。对，好，那另外一个计费方式就是大家可以看这边。这边我已经有买了它的月票，那它的月票的计费方式呢是每个月65块。那在这65块的额度之内呢，你每天都可以无限制的骑乘共享单车。那有一点是要注意的是，这个单车单台一次只能租借45分钟。可是如果你把它还掉之后呢，那就可以再一次租借，不再此限制。它只是怕你一直霸占着其中一台，然后就是一直都不还给人家让大家使用而已。好，那接着是第二个，就是 Tier。好，那忘记补充，刚刚那台 Void 的共享单车是瑞典的 App。那现在我们要介绍这个 Tier 呢，是德国，应该是从柏林发起的 App。那这个 Tier 呢，不止在瑞士方面有在营运中，其实它在柏林的 App 是可以租借像 Gogoro 之类的电动机车。好，那现在这个是它的界面。那一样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路上有很多就可以租借的车子。那其实它就没有像刚刚的 Void 一样有那么多的布点。那它的定位来说呢，也是比较高级。那大家可以看我之前骑乘的照片。那这个照片呢，其实可以看到它整体的车身是比较扎实的。那在这个扎实的车身中呢，它的仪表板还会显示你目前的时速。然后下面在龙头下方的位置有一个可以充电的一个手机架。那它的比较不好的地方就是，我觉得它手机架的地方实在太下面了，所以如果你要导航的话，实在不是很方便。而且它是横式的，所以导航方面来说，显示方式也不是很符合大家的需求。那这边点进去可以看到，它每次的租借项目这就比较贵咯，它每一次解锁就要1块钱的解锁费。那不管你是使用几分钟，都要先付这1块钱。然后之后呢，每1分钟是需要付0.4。所以刚刚它的不管是一开始的解锁费，还是每分钟要付的钱，都比刚刚的 Void 还要再贵一点。好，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月费方案。这边有一个订阅系统。那在这个订阅系统中呢，大家就可以看到它每个月是9.99。那大家想说，9.99比刚刚的65块实在是便宜非常多。那为什么呢？那其实它这个不是让你无限期的订阅方式，它只是让你每一次解锁，就跟我们刚刚1块的解锁费嘛，可以算到免费。那其实它的这个订阅项目其实没有太划算。如果你很坚持要骑 Tier， 然后每个月有骑10次以上的话，那就划算，你就可以选择这样的方式。可这样算下来，比起刚刚65块还是贵非常多。好，那先闲聊一下，就是我在刚来苏黎世的时候，就很多在路上看，就是旁边到底有怎么样的商家在营运这个电动的共享滑板车。那我在路上观察的时候，一开始我最常看到就是 Bird。那这个 Bird 是看起来比较没有那么扎实，可是它的布点是最多的。那紧接着就是 Line 跟 Void， 就是我们现在介绍这个 Line。那最后最其次才是 Tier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它的界面，它的 icon 相较于前面2家来说是比较可爱一点点。那可以看到，就我家附近来说，其实 Lime 的相关的布点还是蛮多的。好，那这边大家可以看到它的计费方式跟刚刚 Tier 一样，大家可以觉得说，那这个也是蛮贵的，就是它每次解锁也是要1块，然后每分钟也是0.4。好，
那接着我们再来看它的订阅项目，它有一个 Line Pass。好，然后在这个 Line Pass 里面，大家可以看到哦，它一样是全天，它有一个全天的日票。那其实刚刚在我们的 Void 里面也有，刚刚没有介绍到，它如果你要24小时无限骑乘的话是9.99块，那你自己去算哦，每分钟就要0.4，那其实9.99，如果你是要整天在都市玩的话，也是蛮划算的。所以如果不只是留学生，对于来可能苏黎世啊其他城市玩的人来说，这也是一个可以考虑的交通方案。然后这个它的月票呢是14.99，那你就会想说，14.99跟刚刚那个比起来还是比较贵。那我们进去看它有什么。其实它一样是有，就是每次解锁0元的这个优惠，然后另外呢，它还有送你60分钟的免费骑行。那可以算一下，60分钟你每1分钟其实就要付0.4块，那60分钟呢，其实你就要付24块，所以这14.99就已经完全划得来。然后它还有多一个 bonus 的优惠，就是你可以预约 Lime 的所有车子，就是假如跟你在台北租 GoShare 啊、租 Iron、租 Waymo 一样，就是你可以先预约，就不会被别人租走。那刚刚的 Void 跟 Tier 是没有这个功能的。最后一个呢，我们就来介绍我们的 Bird。那 Bird 也是我第一次骑的电动自行车。那时候我就觉得 Bird 骑起来其实没有特别舒适。那为什么呢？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也看一下这个照片。那 Bird 其实呢，它在前面是没有任何的避震的，就是它的前叉是没有任何避震的，所以骑乘起来是比较颠簸。那刚刚的 Lime 跟 Void 都是有，就是前面有稍微的避震，就是它有一个伸缩的前叉避震器。那最扎实的看起来就是 Tier 是最可以舒适骑行，但刚看起来是最贵的一个项目。好，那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很多 Bird， 那现在附近是没有哦，可是大家可以看到城市里面是非常多的布点。那我们就点击来看一下，我第一次骑行就骑了10几块钱，那其实这非常贵哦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那时候我9月10号骑乘的时候，它也是不用解锁费，可是它在21分钟的骑行就要付0.45块，那等于说其实每分钟要付0.5以上的价钱。那其实它也是没有任何的其他的像是月票啊之类的计费方式。然后因为它刚刚有讲过嘛，它的做工也是最不扎实，就电动车体的部分来说，所以在这4家里面我是最不推荐 Bird 的。那其他3家呢，就可以依照自己的喜欢。如果你家附近是 Lime， 因为 Lime 也是很普遍的嘛，如果是点最多你怕骑不到车的话，你就可以使用 Lime， 然后买它的月票，你有付60分钟还可以免费解锁。那如果你觉得你想要无限骑，然后因为你可能每天上下学都要骑，就像我一样，那你就可以选择用 Void。那如果你是喜欢舒适骑乘的人呢，你就会考虑用 Tier， 因为 Tier 整体的做工是最扎实。好，最后就让我们来看看我从学校一路骑回家的缩时影片吧。We fall apart, still we hold together. We pass the end, still trees forever. Yes, this is all we know.